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李先生今年56岁了，他平时身体还算不错，他除了喜欢喝酒以外，别的没有什么不良的生活习惯。然而前几天，李先生在体检的时候被查出了高血脂、糖尿病，医生就建议他戒酒。李先生也知道喝酒对身体不好，但是想要一下子把酒戒掉，谈何容易？既然戒酒戒不掉，李先生就选择少喝点酒。李先生的儿子看到李先生还是喝酒，就劝他彻底的把酒戒掉。李先生隔三差五就听到他儿子劝他戒酒，所以他就有点烦躁了，于是就对儿子说，虽然我得了高血压、糖尿病，医生也建议不让我喝酒，但是我一天不喝酒就难受呀。可能在生活中有不少人都有跟李先生相似的经历，认为既然戒不掉酒，那就干脆少喝点。那长期少喝点酒会不会对身体造成什么损害呢？一、吃饭时长期少量喝点酒的人，身体会怎么样呢？少量喝酒有益健康的说法在民间已经广为流传，并且它已经成为了不少人继续喝酒的理由。实质上，无论你喝多少酒，它对身体都是没有好处的。长期喝酒肯定会损害健康的，只不过长期少量的喝酒就相当于慢性自杀。少量饮酒对于身体的危害会在以后的日子里呈现出来。早在2016年的时候，美国心脏病学会杂志上曾经发表过一项研究，这项研究对近90万人进行了12年的调查，发现长期适当量喝酒会使得房颤的风险增加了 8%， 而且每天多喝一杯酒会额外的增加 8% 的风险。大家不要觉得房颤没有什么，它可是脑梗死、心肌梗死的重要病因，严重的时候它是可以快速的引发死亡的。换句话说，即便是适量的饮酒，也可能会有致命的风险。与此同时，在2017年的时候，世界卫生组织已经把酒精列为了1级致癌物。换句话说，人类现在已经有确凿的证据证明了酒精对人类有致癌的作用。而且后来的很多研究表明，长期喝酒会增加口腔癌、喉癌、食管癌、肝癌、胃癌等癌症的风险。可能很多人觉得我在危言耸听，根据高中生物的理论，人喝了酒以后，它就会在相关的酶的作用下被转化为乙醛，而乙醛本身就是1级致癌物，因此酒精属于1级致癌物是不容辩驳的。另外，我们都知道医院会使用酒精来消毒，这个主要是因为酒精可以影响微生物细胞膜的通透性，促使微生物的蛋白质变性。把酒精涂抹在皮肤上没事，是因为皮肤有角质层的保护。当喝酒以后，我们的内脏是没有角质层的保护的，那它们无疑是会受到损害的。可能有朋友说了，喝酒可以起到降压的作用，其实这种观点是存在问题的。人在刚喝酒的时候，酒精会转化成乙醛，而乙醛具有扩张血管的作用，这个时候血压会有一定程度的下降，而这会让一些朋友产生酒精具有降压作用的错觉。然而乙醛代谢完以后，血管又会恢复原来的状态，血压也会随之恢复原来的模样。实际上，有不少人在喝酒以后会出现心跳加速的情况，而心跳加速就相当于是使劲的踩油门，这无疑会使得血压快速的升高。从长远来看，喝酒会加速血管的老化，进而造成血管的弹性下降。血管的弹性下降以后，它对血压的缓冲作用就会减弱，这反而不利于控制血压。在生活中确实存在着一些长期喝酒，身体依然健康的人，但是那个属于特殊的情况，并不具有代表性。实质上，因为长期喝酒而引发悲剧的案例是有很多的。如果大家不信，可以环顾一下周围的人，看看是不是这个情况呢？综合以上，长期少量喝酒也会对身体造成损伤。
只不过这个危害需要很多年以后才会逐渐的凸显。为了自己的健康，能够戒酒就还是戒酒吧。2. 如果实在戒不掉酒，那就应该采取一些措施减少酒精对身体的损害。1. 喝酒需要掌握一些技巧。虽然说喝酒对健康不利，但是如果喝得比较少，那毫无疑问会降低酒精对身体的损害。与此同时，在喝酒的时候，应该先吃点菜，切勿空腹的饮酒。由于酒精本身就会损伤胃黏膜，所以我们在喝酒的时候，尽量的少吃或者是不吃对胃黏膜有刺激的食物，比如辣椒、芥末等。在喝酒期间，应该适当的多喝一点白开水，这样不仅可以稀释酒精，还能够促进酒精的排泄。对于那些喝酒会脸红的人，应当避免喝酒。这类人之所以喝酒脸红，主要是因为他们的体内缺乏乙醛脱氢酶，所以不能及时的把乙醛代谢出去。体内乙醛多了以后，就会使得毛细血管扩张，而毛细血管扩张外在的表现就是面色发红。一些的研究表明，喝酒脸红的人得癌症的风险要比正常人高得多，因此喝酒脸红的人应该尽快的避免喝酒。2. 喝酒后短期内避免使用某些药物。我们都知道酒精本身就会损害胃黏膜，如果我们喝酒以后立刻的吃一些损伤胃黏膜的药物，那无疑会进一步的加重胃黏膜的损伤。因此我们在喝酒后短期内应该避免使用某些损伤胃黏膜的药物，比如阿司匹林、布洛芬、芬必得等。另外，在喝酒后的短期内，尽量避免吃头孢类、消米唑类的药物，否则可能会发生双硫仑反应。一旦发生了双硫仑反应，轻者会出现面部发红、头疼、恶心等症状，重者还可能会出现呼吸困难、心慌、胸闷等的症状，甚至可能引起死亡。3. 别混饮。不少人在喝白酒的时候喜欢混着饮料来喝，这个做法非常的不推荐。饮料多数是工业制品，和酒精混着喝相当于让多种的刺激同时的到达了胃部，会给胃部带来更大的伤害，并且混着喝会让白酒的口感变好，那就很容易不自觉的喝多。在此，医生提醒，最佳的饮酒量应该为0，不论是多少量的饮酒，都会给健康带来不利的影响。一些想要依靠喝酒来养生的人，劝你们尽早的改掉这个习惯，避免给健康带来更大的威胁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内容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就请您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每个留言和点赞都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，也非常欢迎您到评论区分享您的生活经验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